我曾经是个王者，现在吃电焊了，为学手艺养家糊口，啥都不好干了。你此手里转子，尺寸本上算子，浑身上下缺老黑，一身大铁面子。焊工也分等级，没事也要学习，包活要拿铁丝溜，连烤娃娃剥皮。下雨别干电焊，违规超速别犯，火线零线手里转，打得我直肝颤。学习电焊很苦，不戴面镜别杵，到了晚上眼睛疼，内心十分痛苦。来段禅意欣赏，有句话我要讲，不是专业电焊工，千万不要模仿。